每个人都会经历挫折啊。健身的时候你会遇到很多挫折，你完成了一个重量，那更重的重量你就举不起来。没有一个人是一帆风顺的，刚刚开始拍戏的那几年，我要面对所有人对我的否定和质疑。人生呢是有很多低谷的，因为你是往前走的人。我曾经演话剧演不了了，后来没有办法，我只能演哑剧。锻炼就是要不停地受挫折，对于你来说有一天就不再是挫折，就是你能够非常得心应手能做的一些事情。从低谷里走出来，你才有人生的希望。锻炼对我来说是获益匪浅，是我重生的力量。只要你不停地坚持，坚持运动，一定会带来好的改变。身体变得越来越好了，变得更加有耐心了，看待问题的角度也是更加的不一样了吧，比以前更好了。自我，我觉得不一定是要完美的自己，是一个 keep going， 就是继续前进的自己。我的自我永无止境地追求进步吧，所以我希望我的每一天都是在改变，每一天都是在进步。总有一天它会变得比现在更好，可能是下一秒，也有可能是明天。我觉得这就是自我。自我是没有止境的，永远的自我，永远的追求。